，PCS6 敢来，一中四分。哦，航航在 U 型伤的位置，好像是找到了小龙的侧身，是连打带补先拿分，拿完分直接跑。匆匆想要去追击一下，但是对方已经是逃离了自己的奸计，这波砸了。地芙在反坡的位置骚扰了一下，经济的话是跟在 Pair 的屁股后面。另一侧 GBL 跟 USD 两处在这个尖顶房的观测位，直接率先交火。现在目前 USD 只剩空一个人，被挤到瞬间团灭。那目前圈内加油站没有人去选择，看经济上了坡之后如何去吃信息。往左边看呢，是有一个小坡的，那个毒房再往前开一开是可以知道加油站信息的。那个 B7 跟 4M 两边是正面要遭遇了，尾灯是倒了，这个好像是这是什么情况啊？失误，如果有失误，小鹿正面顶住压力，反手小鹿鬼手那超掩没体太超差，过，是的。掩体太差。这样的话，只剩龙宗拳。这样的一波出枪是给了 GNG 一波进圈的机会啊！整体的北边土路、三层楼和毒房都被放空出来。哎，能补掉吗？但是好像位置是判断的稍微有一点错误，问题不是很大，看能不能先救救队友。也是但给到了 4M 扑虎下哥去，反击的时间。对，他们会选择继续打吗？反防之后下来分踩了，发现自己老自己的分踩点被撞了。小唐很正面好，加油站，哇、哦，唐迪瑶连续的放倒，但是还是被伊诺哎雷兹呀，给终结了。血量太不健康了这一波。他已经站起来了，但是最后一个人的位置找人的，是因为他们在之前毒房和那个双防位置分踩的时候，被17伊比萨车上打下来一个，那17直接选择撞击木板房之后，天霸选择回撤。圈型刷出来，直接撞击这个加油站，这波其实也是算是天。单机表来了，知道刚打完的一个信息。希望这个房子里灌雷没有什么收获。兰布已经是到了这个外围，哦，莱布炸了火两焰这个个，反坡好像还在找机会周旋。好消息对于 4M 来说是兄弟们都救起来了，但是坏消息是在于 V7 的人也救起来了，依旧是满编。哎，正好看到屏幕上，能抽估倒计聊吗？得问比题不较，大。换个地方掐雷看看，试探一下能不能补掉。现在慢慢把人数打平吧，尽量限制 V7 的人数。如果是3v3的枪械拉扯的话，4M 这个反斜还是挺宽的。哦，那边木板房也打完了，简简是被 GBL 打了下来啊，而对且对对。GBL 还不是 all in。17的四房应该是被 GX 给撞击了，但是在防守的过程当中，17做的还是非常不错的，导致 GX 的三人冲点都没能拿到什么特别好的效果，而且远点还有马路的架枪。TX。有一辆车好像被打停了，匆匆的车有点危险，这波要没了。哎呀，车不停了。也选择了一个17头上这个平台。来了，雷。然后这波换校尉支援的话，这个难度有点高啊，而且他自己也是在电脑位置被艾德给发现了，一颗手榴弹啊扔过来，炸倒补掉这个位置没有什么太多机会，只剩最后楠楠一个。楠楠在区中心也是吃到了大量枪械啊，旁边有这个尾神，这个侧翼。哎，这个跑不过来啊，这个是没办正法，好是看到撞到我。了 Wally Bear 的脸上。那时候就知道 4M 往圈的西边转移过了。看一下五阶段吧，四圈一决高下。张爱新的道具已经扔完了，航航作嗯。为近点投掷物最有威胁的选手，他兜里的东西不多。航航现在还要保证自己不被骗，不能被别人的身位给骗了，比如说 GOMP 那个位置。哎。哇，这个正好啊！二星这个点拉出来，被航航找到机会。感觉二星这个位置是给这个同一层楼里面的兄弟拉扯空间的，结果航航打他打得太快了，队友都补不上枪。这一瞬之间是直接瞬秒的。
而在圈间的 PCL 队伍也是在互相的内卷。好，拿到一楼，先不管三层楼，直接先找木板房的人打一 v 一的 battle。队友还没有，小五还没到。他一个人三个人头，手感好得很，找别人单挑没什么问题。听到枪，但是航航好像是把 golf 给补掉了。嗯，这边是 Pyro 击倒了一个，然后 V7 这边也击倒了一个，巨幅稍微稳一稳。阿伟过来偷侧身，放到了小五。这个时候阿伟是没有任何队友的。对，编制是很难保了。是的。这个时候还差点要了阿伟的命啊。而另一侧小鹿是在整个西侧的山头的位置跟 FQI 正面交火，一个人去压制 FQI。哇，两边都是一个人打。而且好像压制住了，并且。啊，是被原点的小锁。嗯。的分数全部给拿下来。巨幅先封烟保掉自己倒地的队员，然后缓过来之后，小杨这波架枪很准。我、哦、还能保鞭子，这波巨幅是满鞭的，还能出来。你出来的那一刻，把 AZ 也喊了过来，过来补位。啊，哦、但这波好被出手放倒了明。哦，航航的手感是真的爆炸，劣势对枪反手。在对啊，目前是这个一换一的一个情况。哦，找 timing， 想当 timing 侠，这个位置前后位置的枪线后面还有人扔雷，压制力很足啊！哦，正好是个丝血，雷扔在脚边，又炸了一个。对的，我觉得这波打持久战确实也没机会，找 timing 当 timing 侠没什么问题。是的，打持久战就会被圈直接给耗死。普鲁一直想象的声音也一直是吸引到了马如，马如知道从目前圈形的东侧去推进是不太好推的，直接上前去掏一手凯尔的屁股，原点旺仔是放到了小左，而 GBL 的话与此同时也是推山去找 KDF 的麻烦。GBL 这把本身的压力点现在已经是慢慢的释放出来，亚萨跟 Deluxe 的手雷互相的去补足伤害的话，是将凯尔目前哇直接炸没了。十七还是选择出发了，从防区拉出来之后先解决掉天路，天路一直在他们头顶。是的，所有的战场都在南部，十七这把其实可以去找机会去拿点分数，一定要把平台给控住，然后想办法进攻 FTY 那个方向。如果李公子不是被两枪投的话，就如果两枪投可以理解，对面实在太准。好，在救人的过程当中是找到对方侧的，先将阿卡的击倒，减缓一下圈内的压力，然后有 FTY 的枪械。在十七前沿位的兄弟开始不断的逼迫对方的走位。还行，有这颗石头。左边我看不全，看不全。我还有颗雷的。在飞车吗？在蹦蹦后面吗？蹦蹦，黑八黑八黑八后面，黑八后面。上面树，标点树有个，标点树有个，呜，漂亮，十一个淘汰，绝学的分数全部拿下，16-0。之后从那个大炮开始那一枪头，我就有一点震惊了，这真的是太。